让我们回到培养我 YouTube 技能的原点吧。OK， 谢谢。掌声一起来欢迎我们的创办人 Joey 来跟大家说几句话。掌声，哎，没有人要理。各位大家晚安。我有5分钟，所以我就5分钟很快的来带过一下公司过去这3年来，刚好3年的一些进展，是 APP 也上线了，国际版也上线了，东南亚版也上线了，香港版也上线了，就现在一共有4个不同的版本了。影音我们现在有算独立媒体里面数一数二最大的影音团队了。那2017年那个我们会跟神主播就在这边Jennifer 姐，麻烦各位手一下。会一起合作，就是算是比较 cross generation 的，就是2个不同的世代来讨论台湾最重要的议题是什么，如何用理性、尽量公平、客观、多元的价值来呈现。这里就是我做影片的起点啦。我在 TNL 的影音部门实习过半年，然后其实我是把这些技巧呢使用到我现在在 YouTube 上制作影片的一些内容，就来见见我很多很尊敬的各位前主管了。录影，然后这里是最新的实习生，刚工作多久？第二天他就已经开始剪77秒国际新闻。你们今天看到的就是他剪的，对，已经传上去了。然后这边还有就是说大使，所以要跟大家打声招呼，我在录影。然后他是我下一期实习生，然后他已经待到就是第3集。对，我是淑宇，超级厉害。今天还是非常辛苦工作的 Kevin 哥。嗨 ，Hello。不好意思啊。副总监威哥。然后他他非常的帅，然后他也是非常的有冲劲。因为影音部的副总监威哥是我的前主管，然后以前呢他就教导我非常多东西，就是因为他这样子的砥砺之下，我现在才可以把我的很多影片做出自己的想法。在，他现在很棒，请大家多多支持他，帮他订阅哦。好，
然后他是以前的飞盘主播，然后现在是我们的关键影音的这个影音部的总监。非常感谢这位我的以前的非常好的主管。Rub your fingers